哇！太帅，好点了吧？嗯 我在吃饭呢，我看得到。你能不能别这样？我给你五秒钟时间，否则我立刻让清理清场，包括你在内。你开什么玩笑、啊？这家店又不是你开的。四三，不好意思我，我出去一趟。 哪儿呢？哎，苏念清，你别无理取闹，好不好？三无言，你做梦！除非我死，否则你休想和别的男人在一起。我,我们就在一起吃个饭。 干什么、啊？你喝酒了？你居然陪别的男人喝酒？什么陪不陪的？成年人在一起吃饭喝酒那很正常，好不好？在我眼里都一样。你能不能有点男人的理智啊？你现在知道我是男人了？所以呢？你是个男人又怎么样？你是你，我是我，我又不是你的所有物，我们什么关系都没有，我要你管干嘛？ 因为我不是你这样的人，我没有办法这么轻易爱上一个人，更别提忘掉。 你能不能收起你的少爷脾气啊？我没功夫陪你呢。我知道我这样做不对，可当我真的看到你和别的男人在一起，我就很想走的。 现在想一想，第一次见你的时候，我应该也看起来很凶吧？一直以来我都很后悔，要生的时候我能对你笑，就好。你是我见过最爱哭也最爱笑的女生。 你笑了，说的每句话，我都记得一清二楚。你知道吗？你总是很容易轻易地喜欢上什么，就投入全部的感情。我真的很怕你，已经喜欢上别人。 至少告诉我，你听那首歌吗？你还恨我吗？我听了，我也从来都没有恨过你。

小杰，怎么样啊？刚刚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啊？嗯，没事就好。这吃的是什么呀？今天谢谢你了啊，帮忙弹琴安抚小杰。 不用谢，这不就是你当初跟我讲的那个什么奥尔夫音乐治疗法吗？哎、嗯呃，反正就是感谢你嘛，啊改天请你吃饭。嗯。啊、呃，喂，吴先生。啊、呃，那个，不好意思啊，嗯、呃，不好意思啊，我现在不太方便接电话。 我改天再打给你吧，啊，嗯，挂了。三五爷，你怎么还是那么喜欢随便拉个男人就说是你男朋友啊？啊、嗯，他叫吴一，你怎么总和姓吴的男人有关系啊？我，人家只不过是想跟你像个亲人，就这么被你利用，会不会有点惨啊？关你什么事儿啊？ 之前确实不是，不过很快就会是了。还给我。什么？我来就是跟你要表的。你那天从我房里拿走的，忘记跟你要回来。我那天去不是为了要拿表的，我只是……嗯？不？难道几年不见了？ 你抠门到可以把你送我的手表要回去？我根本就没有想要拿回这块表，我那天去只是为了想要把原本那块表还给你。我是听吴云说，我才知道原来的那块很贵重。以后，如果我再从你嘴里听到你说那个男人的名字。 我就去揍他。还有，给你就是给你了，无论是什么，通通不许还。 大小姐，不用紧张，只是一个小型的酒会，不一定要说话，你放轻松，进去喝喝酒，吃吃东西就好了。哎呦，我我还是进了吧。你得给我带路。你看得到你。 不要慌，你还能挣脱，输命其实还不紧张吗？我，你现在真是活脱脱了人面兽心啊！你，你要是敢再趁我不注意的时候逃跑，我还能做个人面兽心的事吗？什么？比如当着所有人的面偷偷堵上你的嘴啊？你不用面子啊。试试看。小青有话要说。 老板，涛儿的设计总监。去哪里？我去去一下卫生间。记住我说的话。我保证，我绝对不乱跑。干你的正事儿、啊、吧。 这位小姐，你吃的好惬意呀。谢谢。我是不是在哪见过你啊？是吗？是不是什么新任的包女郎？那这位那么有意思的小姐，请问我能知道你的名字吗？不能。我没有恶意。我怕我有。 你这身打扮，挺特别的呀。就平平无奇的压马路的衣服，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来了这里。所以你是溜进来的？我从这里进来的。你是工作人员？嗯，工作人员居然躲在这儿偷吃东西。我这不是帮你们试试有没有毒，能不能吃，好不好吃吗？哦。那请问有毒吗？你很无聊呀、啊。 你也是，你是，没办法，现在的女人呢，都比较母爱泛滥，就喜欢那种一看就缺爱，所谓的高冷男神。越是冻得慌呢，就越觉得自己能够热他。对于我这种完美无缺的，却又嗤之以鼻。人家是来工作的，跟你们不一样。你这一看，职业花花公子吗？职业的算不上。 我呢，只是一个还没有找到真爱，所以只能苦苦寻觅的可怜人。嗯，其实我挺佩服苏先生的。他半路出家，能做到今天这样，一定不光是靠天资能撑下来的，肯定也吃了不少的苦。而且他大可不必这样，就凭苏家的财力，随意让他挥霍一辈子了。所以我觉得他这样，就是要告诉所有人，他也可以。 失陪一下。啊！怎么回事？我天！没事没事没事，对不起啊，没事，我们来收拾就行。没事没事，放心，我不会让你赔的。瑞星，你不帮忙招待朋友，窝在这里瞎混什么？我，在向这位小姐询问食物的情况呀。她是谁呀？工作人员。 不可能，没穿工作服，没有工牌。对啊，穿的都是。小姐，请问您有请柬吗？不认识。嗯、被邀请应该不会穿成这样吧？哦、你到底是谁啊？也不是工作人员。金钗不群，是谁的？不掩天香国色。没有，这不是。何况，他是来陪我的，啊、不是来给你们看的。是、嗯。嗯 是是是，是是是我不小心把人家餐台给打打翻了，是我的错。没关系，我相信彭先生、彭小姐一定不会介意。啊、哦，没事没事，这不都已经收好了吗？念青啊，他是你朋友？现在好了，很厉害。不是，他是我未婚妻啊。是他，是他未婚妻。哦 哎呦，我没听错吧？刚好想借这个机会给彭小姐认识一下。是哪家的亲戚？大众知道吗？别忘了，我可是人面兽心啊。吴英啊，这位是彭小姐，这位呢是托洛的邵东家彭瑞琴先生。哎，我还以为好不容易在全场找到了唯一一位不被苏先生魅力所吸引的女性，结果居然是苏先生的未婚妻啊！ 我当然比任何人都要爱他了，包括他自己。请问这需要刻意表现吗？苏先生，什么时候订婚的？怎么我们都没听到风声啊？很久了，也不是一两天的事。等我们结婚了，一定把喜帖送上。 小鹿姐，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不要再跟着我了，我已经到了。不行，太黑了。你们现在开始睁着眼睛说胡话了是吗？ 刚才说的都是认真的，我说的话，在你那里的失效都是无限期的。那我之前说的也是真的。嗯，你老这样我会很累，你让我清静一下吧。 哇，什么听众那么有心？这是爱上吴妍姐了吧？吴妍姐，快给我们看看写的什么呀？嗯，Sun for day, moon for night, and you. 什么什么？Forever. <远>哇！哇现在这听众的来信花样越来越多了。 散会吧，老板。外面下雨了。吴燕姐这么宝贝这封信啊、嗯？没有啦，只是之前在厦门一直都有这种叶子。 我一直都很喜欢来着。哇，那说不定是哪个老朋友或者暗恋、哎、你很久的人写来的。嗯，我倒真的是有这么一个朋友，不过呢，他英文很差，而且字很丑。 叫你秘书来接你，别指望我给你撑伞啊。 你看看，我带伞。以后下雨天都让我来给你撑伞。我、嗯嗯。你为什么开始变得不说人话了？还不是因为你。你之前也不说人话。什么时候？算了，你还是别跟我说话了。不行。真是 i